大家好，我是丽姐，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，感谢大家的订阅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真实发生在我身边的故事。这个故事让我至今想起来还是忍不住感慨万千。故事的女主角小雅是我老乡，大家可不要小看这个看似柔弱的姑娘，她的生命力比任何人都要坚强。小雅，一个来自武汉的姑娘，27岁，模特出身，身高1.72米，标准的倒三角身材。纤细的腰身，修长的美腿，皮肤白皙的像是能掐出水来，五官精致，特别是那双会说话的大眼睛，真是看一眼就让人忘不掉。这样的女孩子在深圳这座城市里原本是很吃香的。她在深圳打拼了5年，从一个刚毕业的小姑娘成长为某知名服装品牌的首席模特，收入可观，还买了一套小公寓。按理说，这样的生活轨迹挺让人羡慕的。但是天有不测风云，人有旦夕祸福啊。去年春天，小雅开始感觉身体不太对劲，总是莫名其妙的发烧，浑身无力，还经常冒冷汗。一开始她以为只是普通的感冒，吃了些药却一直不见好。直到有一次她在走秀的时候突然晕倒在了 T 台上，这才被紧急送医。小雅，你这个情况比较复杂，我们需要做进一步检查。医生的表情凝重，小雅心里顿时咯噔一下。接下来的1周，小雅经历了一系列的检查，验血、CT、核磁共振、骨髓穿刺。每一项结果出来，医生的表情就更加严肃一分。终于，在一个阴雨绵绵的下午，主治医生叫小雅去了办公室。小雅，我们已经确诊了，你患的是急性骨髓性白血病，而且已经是中晚期了。医生语气沉重地说，什么？白血病？小雅感觉天旋地转，整个人瞬间懵了。医生，您是不是搞错了？我才27岁啊，检查结果不会骗人。小雅，你需要立即住院接受治疗。医生递给她一张诊断书，按照目前的情况保守估计，你可能只有3个月的时间了。3个月，只有3个月的生命。小雅感觉自己像是被人当头一棒打懵了。她恍惚地走出医院，深圳的雨下得很大，雨水打在脸上，分不清是雨水还是泪水。治疗很快开始了，化疗的痛苦简直无法用言语形容。小雅原本乌黑亮丽的长发一把一把的掉落，曾经健康红润的脸颊变得惨白如纸。那双灵动的大眼睛也因为长期的疼痛和药物副作用变得暗淡无光。丽姐，我真的撑不下去了。有一天，小雅躺在病床上，握着我的手虚弱地说，这样的日子还不如死了算了。我心疼地摸着她的头，傻孩子，别这么说，只要有一线希望，我们就不能放弃。其实我心里也很绝望，小雅家里条件不好，父母都是普通工人，这几个月的治疗已经花光了她的全部积蓄，还借了一大笔钱。医生说她需要骨髓移植，但是在大陆找配型真的太难了，而且费用高昂，少说也要70-80万。就在这时，命运给小雅开了一个玩笑，哦不，应该说是打开了一扇窗。有一天，我接到一个台湾来的电话，是我多年前介绍去台湾的一个女孩子打来的。她说她的表哥李医生正好来深圳参加医学研讨会，想请我帮忙安排在深圳的住宿和接待。李医生今年35岁，在台北长庚医院当主治医师，专攻血液疾病，是台湾数1数2的专家。他身高1.8米，五官端正，气质儒雅，戴着一副金丝眼镜，看起来斯斯文文的，但谈起医学来又特别专业，一看就是那种学霸型的男生。因为工作原因，李医生一直没有结婚，家里人都很着急。这次来大陆其实也有相亲的意思。我作为资深红娘，职业敏感性让我脑子里灵光一闪，也许可以撮合他和小雅。虽然小雅现在身体状况不好，但是万一呢？李医生是血液科专家，说不定能给小雅带来希望。于是我安排他们见了面。说实话，当时的小雅已经瘦得不成样子，戴着帽子遮住脱发的头皮，脸色蜡黄，哪里还有半点模特的风采。我心里忐忑不安，生怕李医生见了面就直接走人。但是李医生却出乎意料地表现得很绅士。他和小雅聊了很久，不仅了解了她的病情，还详细询问了她的治疗过程和用药情况。其实你的病在台湾有更好的治疗方案，李医生认真地说。我们医院刚刚引进了一套新的治疗系统，
针对你这种类型的白血病有很好的效果。小雅苦笑了一下，谢谢您的好意，李医生。但是我已经没钱继续治疗了，更别说去台湾了。李医生沉默了一会儿，突然说，如果你愿意嫁给我，我可以带你去台湾治疗。我和小雅都惊呆了。这是什么神转折？李医生，您在开玩笑吧？小雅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您看看我现在这个样子，没有头发，瘦得像鬼一样，还有可能活不过3个月。我不在乎这些，李医生打断他，我看重的是你的坚强和乐观。而且作为医生，我不相信什么39活不过3个月39，只要方法对，很多看似不可能的事情都有可能发生。我在一旁都听傻了，这剧情发展也太狗血了吧。但是看李医生认真的样子，又不像是在开玩笑。可是我们才刚认识啊，小雅还是不敢相信。有些事情不需要太久就能确定。李医生微笑着说，而且我想我们可以先办理结婚手续，带你去台湾治疗。等你病好了，如果你觉得我们不合适，你随时可以离开。这番话说得情真意切，连我这个见多识广的红娘都被感动了。小雅更是感动得泪流满面。李医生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们素不相识啊，小雅哽咽着问。李医生沉默了片刻，因为我妹妹也曾患过白血病，但是她没能等到合适的治疗方案。看到你，我就想到了她。这一刻，我感觉天上掉下了一个大大的馅饼，砸在了小雅头上。虽然这个决定有些仓促，但对于命不久矣的小雅来说，这无疑是最后的救命稻草。在我的见证下，小雅和李医生很快办理了结婚手续。李医生的家人虽然一开始有些不理解，但在了解了情况后也表示了支持。毕竟在华人传统观念中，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啊。婚后，李医生立刻着手办理小雅去台湾的各种手续。整个过程出奇的顺利，不到1个月，小雅就踏上了前往台湾的飞机。我记得送她去机场那天，小雅虚弱地靠在轮椅上，但是眼睛里却闪烁着希望的光芒。丽姐，谢谢你。她紧紧握着我的手，如果没有你，我可能真的要放弃了。傻孩子，好好治疗，等你病好了再回来看我。我强忍着泪水，不想在她面前表现得太伤感。就这样，小雅跟随李医生去了台湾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我经常收到她发来的消息，告诉我她在台湾的治疗情况。台湾的医疗水平确实不同凡响。小雅一到台北，李医生就安排她入住了长庚医院的特护病房。医院的设备先进，医护人员专业细心，治疗环境也比深圳的医院舒适得多。最让小雅惊讶的是，台湾的医疗保险制度非常完善。虽然她是大陆来的新移民，但是因为已经和李医生结婚，她可以享受到台湾全民健康保险的福利。这意味着她那高昂的治疗费用大部分都可以由健保承担。丽姐，你知道吗？台湾的健保真的太厉害了。小雅在视频中兴奋地告诉我，我做的那些检查和治疗，在大陆可能要花几十万，但在这里只需要支付很少的部分。小雅在台湾接受了全面的检查。当台湾的医生看到她从大陆带来的检查报告和诊断结果时，当场就傻眼了。奇怪，按照这些检查结果，你的情况确实很严重。但是我们刚做的详细检查却显示，你的病情并没有那么糟糕。李医生的同事，一位资深的血液科专家皱着眉头说，而且深圳医院给你的治疗方案，说实话不是很合适。这个消息无疑给了小雅一剂强心针。原来她的白血病虽然确实是中期，但并没有到活不过3个月的地步。在台湾医生看来，只要接受正确的治疗，小雅完全有希望康复。老天爷啊，那深圳的医生为什么要告诉我只有3个月寿命？小雅既惊讶又愤怒，不同的医疗体系有不同的诊断标准。李医生解释道，而且大陆的医院可能设备和技术有限，无法进行更精确的检测。听到这里，我感慨万分。同样是中国人，隔了一条海峡，医疗水平竟然有如此大的差异。这不仅仅是技术问题，更是整个医疗体系和理念的差异啊。小雅在台湾的治疗非常顺利，她接受了最先进的靶向治疗，副作用比传统化疗小得多。最让人惊喜的是，她的骨髓配型问题也迎刃而解了。
李医生的骨髓竟然和他高度匹配，这简直是上天的安排啊！丽姐，你不会相信的。小雅激动地在视频中告诉我，李医生的骨髓和我的匹配度达到了95%。医生说这种概率比中彩票还低。听到这个消息，我也激动得热泪盈眶。这不就是传说中的命中注定吗？李医生毫不犹豫地同意为小雅捐献骨髓。手术前一天晚上，他握着小雅的手，深情地说：“明天之后，我的骨髓就会在你的身体里流动，我们就真的是血脉相连的一家人了。”小雅感动得说不出话来，只能紧紧握住他的手，泪水打湿了枕巾。骨髓移植手术进行得非常成功。术后的恢复过程虽然漫长而艰辛，但是有李医生的悉心照顾，小雅一天天好转起来。术后3个月，小雅的各项指标已经基本恢复正常，她的头发开始重新生长，脸色也渐渐红润起来。半年后，医生宣布她的白血病已经基本控制住了，可以出院回家休养了。就在这时，令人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，小雅发现自己怀孕了。这个消息像一颗炸弹，在医院里炸开了锅，医生们都震惊不已。因为按理说，经过骨髓移植和那么多化疗药物的折磨，小雅的身体应该很难自然受孕才对，这简直是医学奇迹。主治医生惊讶地说：“我从医20年，还是第一次见到这种情况。”对于这个意外之喜，小雅和李医生的反应却有些复杂。宝宝会不会有问题？小雅担忧地问。我吃了那么多药，受了那么多辐射，确实存在一定风险，李医生坦诚地说，但是我们可以做详细的产前检查。如果你想要这个孩子，我们就一起面对；如果你不想要，我也完全理解。小雅沉思了很久，最终决定保留这个生命。她说，既然我自己都从死亡线上回来了，我相信这个小生命也会很坚强的。李医生尊重她的决定，并承诺会给她和孩子最好的医疗保障。怀孕期间，小雅的身体状况出奇地好，那些曾经困扰她的白血病症状几乎完全消失了，仿佛肚子里的小生命给了她无穷的力量。丽姐，你猜怎么着？小雅在视频中兴奋地对我说，医生说我的病情竟然因为怀孕有所好转，这在医学上简直是不可思议的事情，我也为她感到由衷的高兴。那个曾经被宣判只有3个月生命的姑娘，现在不仅活了下来，还即将成为一个新生命的母亲，这简直就像是电视剧里才会有的情节。随着小雅肚子一天天变大，她和李医生的感情也越来越深。当初只是出于救人的善举而结合的2个人，现在真的像一对恩爱的夫妻了。丽姐，我好像爱上李医生了。有一天，小雅红着脸对我说，他对我太好了，照顾我的饮食起居，陪我做产检，甚至学会了做我喜欢吃的湖北小吃，那很好啦，姑娘。我由衷地为她感到高兴，这说明你们是真的有缘分。可是我总感觉有点愧疚。小雅低下头，一开始她娶我只是为了救我，我担心她只是出于责任感，而不是真的爱我。傻丫头，我笑着说，男人的爱就在行动中。他为你做的这些哪里是责任感能解释的，那分明就是爱情啊。小雅听了，眼中闪烁着幸福的泪光。在台湾这1年多的时间里，小雅不仅身体状况越来越好，她对台湾社会的了解也越来越深。丽姐，台湾真的和我们以前想象的不一样。小雅告诉我，这里的生活节奏没有深圳那么快，但是人与人之间的关系更加温暖，社会福利也很完善。她特别提到了台湾的医疗系统，在台湾看病真的很方便很划算，只要有健保卡，大部分医疗费用都能报销，不像在大陆生场大病就可能倾家荡产。这让我不禁感慨，同样是炎黄子孙，隔了一条海峡，生活却如此不同。台湾虽然地方小，但在医疗、社会保障等方面确实有很多值得大陆学习的地方。怀孕7个月的时候，小雅的肚子已经高高隆起，走路都有些吃力了。这时，她突然收到了来自深圳的一个消息，当初诊断她只有3个月生命的那位医生，因为多起医疗事故和诊断失误被医院开除了。天啊，原来不只是我一个人受害啊！小雅惊讶地说。李医生看了那条新闻，表情严肃地说，这就是为什么医德比医术更重要。作为医生，我们手中掌握的是人的生命，容不得半点马虎和不负责任。
小雅点点头，心里感慨万千。如果当初她相信那个医生的话，放弃治疗，现在可能真的已经不在人世了。幸好命运给了她第二次机会。这件事也让小雅更加珍惜现在的生活，珍惜和李医生的感情。她决定孩子出生后要好好报答李医生的救命之恩，做一个好妻子、好母亲。就在小雅怀孕8个半月的一天，她突然感到腹部剧烈疼痛，随后见红了。不好，是早产。李医生立刻将她送进了医院。检查结果显示，小雅的羊水已经破了，胎儿有宫内窘迫的迹象，必须立即剖腹产。手术室外，李医生紧张地来回踱步。虽然他是医生，但面对自己妻子和孩子的生死关头，他也控制不住内心的恐惧和忧虑。老天爷，求求你保佑小雅母子平安！李医生在心中默默祈祷。3个小时后，手术室的门终于打开了，护士推出一个小推车，上面躺着一个小小的婴儿，虽然比足月的宝宝要小一些，但看起来很健康。恭喜你，是个女儿，4斤6两，各项指标正常。医生拍了拍李医生的肩膀，李医生激动得热泪盈眶，颤抖着手抱起了那个小生命。我的女儿，我的宝贝女儿。然而就在这时，手术室里突然传来一阵忙乱的声音，病人血压下降，准备抢救，立即输血，快！李医生的心一下子提到了嗓子眼。他赶紧将孩子交给护士，冲向手术室，却被拦在了门外。小雅，小雅！他无力地拍打着手术室的门，眼泪止不住地流下来。那一刻，他害怕极了。上天刚刚给了他一个女儿，难道要带走他的爱人吗？时间1分1秒的过去，手术室的灯依然亮着。李医生在门外等待了整整2个小时，那种煎熬的感觉让他几乎崩溃。终于，手术室的门开了，主刀医生走出来，摘下口罩，露出了疲惫却欣慰的笑容。放心吧，母女平安。听到这句话，李医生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，泣不成声。原来小雅因为失血过多，又加上以前病情的影响，产后出现了严重的并发症。幸好医院准备充分，立即采取了有效措施，才挽回了她的生命。3天后，小雅终于恢复了意识。当她睁开眼睛，看到李医生抱着女儿站在病床前时，脸上浮现出幸福的微笑。我们的女儿真漂亮，小雅虚弱地说，她长得像你，有一双大眼睛。李医生俯下身，轻轻吻了吻小雅的额头。她的眼睛像你一样明亮，她的生命力也和你一样顽强。谢谢你，小雅握住李医生的手。谢谢你给了我新的生命，还给了我一个这么美丽的女儿。不，是你教会了我爱的真谛。李医生深情地说，起初我只是想救你，但现在我知道那是命运的安排，让我遇见生命中最重要的2个女人。那一刻，病房里充满了温馨和感动。一个原本被宣判只有3个月生命的女孩，不仅战胜了死神，还收获了真爱和新生命。这简直就是生命的奇迹。小雅和女儿在医院住了1个月才出院。期间，李医生的父母从台中赶来，看到活泼可爱的小孙女，老两口喜不自禁，完全接纳了这个来自大陆的儿媳妇。孩子，你给我们李家带来了福气。李医生的母亲慈爱地说，以后你就是我们的亲生女儿了。出院那天，医院的医护人员都来送行。小雅的康复创造了医学奇迹，她的故事在医院里广为流传，鼓舞了许多同样与疾病抗争的患者。回到家后，小雅的生活焕然一新，有了宝宝的到来，原本安静的小屋变得热闹起来。李医生特意请了育婴嫂帮忙，让小雅能够好好休养。丽姐，我现在真的好幸福啊！一次视频通话中，小雅抱着女儿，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。这里的生活比我想象的还要好。她告诉我，现在她已经完全融入了台湾的生活。她学会了闽南语，能和邻居们流利交流。她也爱上了台湾的美食，什么卤肉饭、蚵仔煎、珍珠奶茶都成了她的最爱。更重要的是，她在台湾找到了家的感觉。台湾人其实和我们大陆人一样热情好客，只要你真诚对待他们，他们也会加倍回报你的真诚。小雅感慨道，而且这里的医疗系统真的很完善。我现在定期复查，基本不用担心费用问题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小雅的病情越来越稳定。1年后的全面检查显示，
她体内的白血病细胞已经几乎检测不到了。恭喜你，小雅，主治医生欣慰地说，你已经基本康复了。这简直是医学奇迹。听到这个消息，小雅和李医生相拥而泣。2年前，当小雅被诊断只有3个月生命的时候，谁能想到她不仅活了下来，还有了健康的宝宝和幸福的家庭。谢谢你，老公。小雅依偎在李医生怀里。如果没有你，我现在可能已经……嘘，别这么说。李医生轻抚着她的头发。命运让我们相遇，是我们共同的福气。小雅的故事很快传回了深圳。她的朋友们得知她在台湾不仅治好了病，还收获了爱情和新生命，都感到不可思议。丽姐，我想回深圳看看。有一天，小雅对我说，我想让大家知道，我不仅活下来了，还过得很好。我也想让更多和我有类似经历的人看到希望。我完全支持她的想法。于是，在女儿满周岁的时候，小雅终于带着李医生和女儿回到了深圳。深圳的亲朋好友看到昔日奄奄一息的小雅，如今容光焕发，还带着这么可爱的女儿和这么优秀的丈夫，都惊讶不已。这简直就像做梦一样。小雅的闺蜜感叹道：“2年前你都快不行了，现在却变得比以前还要漂亮。”确实，经历过生死考验的小雅，虽然身上留下了一些手术的疤痕，但整个人散发出一种成熟而坚韧的美。那双大眼睛比以前更加明亮，仿佛经历过风雨的洗礼，更加璀璨夺目。而小雅的父母看到女儿和外孙女，更是激动得老泪纵横。闺女，你受苦了。母亲紧紧抱着小雅，一边哭一边说，当初听说你得了那个病，我和你爸整夜睡不着觉，就怕你。妈，我现在不是好好的吗？小雅笑着安慰母亲，而且我还给您带来了这么可爱的外孙女呢。小雅的父母对李医生感激不尽，李医生则表现得非常谦虚，说这一切都是缘分使然，是他和小雅互相成就了彼此。在深圳期间，小雅还特意去了当初治疗她的医院。令她惊讶的是，医院里竟然有不少医护人员还记得她。你就是那个被诊断只有3个月生命，后来嫁到台湾的模特小姐吧？一位护士认出了她。天啊，你现在看起来好极了。小雅微笑着点点头。是的，我不仅活下来了，还有了自己的家庭。在医院里，小雅遇到了几位和她当初一样患有白血病的病友。看到他们憔悴的面容和绝望的眼神，小雅想起了自己最黑暗的那段日子。姐妹们，不要放弃希望。小雅握住一位年轻女孩的手，真诚地说，我当初比你们情况还要糟糕，不也活下来了吗？只要坚持治疗，积极配合医生，奇迹随时可能发生。小雅的故事给了这些病友莫大的鼓舞，她还和李医生一起，为这些病友提供了一些台湾先进的治疗理念和方法，甚至承诺会帮助联系台湾的医疗资源。回深圳的这趟旅程让小雅感触良多。她发现大陆的医疗水平这2年也在飞速发展，很多先进设备和技术已经引进，只是在医疗体系和服务理念上还有很大的提升空间。老公，我有个想法。回台湾的飞机上，小雅对李医生说，我们能不能帮助搭建大陆和台湾医疗合作的桥梁，让更多大陆的病人受益于台湾先进的医疗技术和理念？李医生对这个想法非常赞同。作为医生，他最大的心愿就是救死扶伤，帮助更多的人。回到台湾后，李医生和小雅开始着手实施这个计划。他们成立了一个名为两岸医疗桥的公益组织，致力于促进两岸医疗交流与合作。李医生利用自己在医学界的人脉，邀请台湾的专家定期去大陆讲学。小雅则发挥自己在传媒方面的才能，通过各种渠道宣传台湾的医疗成就和经验。慢慢的，这个小小的组织开始发挥越来越大的影响力。越来越多的大陆患者通过两岸医疗桥得到了台湾专家的会诊和建议，也有不少大陆医生通过这个平台获得了去台湾进修的机会。丽姐，你知道吗？我现在虽然不是医生，但感觉自己在做一件比当模特更有意义的事情。小雅在视频通话中兴奋地告诉我，每当看到那些原本绝望的病人重获希望，我就感到无比满足。我为小雅感到由衷的高兴，她不仅自己从死亡边缘回来了，还帮助更多的人走出生命的困境，这是多么了不起的事情啊！3年后的一天，小雅突然给我打来视频电话，
神神秘秘地说有个好消息要告诉我。丽姐，猜猜怎么着？我又怀孕了。小雅兴奋地说，而且这次是双胞胎男孩，天啊！这真是太棒了，我惊喜地叫道。此时的小雅已经完全恢复了健康，甚至比生病前还要丰满美丽。她的脸上洋溢着幸福的光彩，那是一种从内而外散发出来的美。医生说，我现在身体各项指标都很正常，完全可以顺产。小雅摸着隆起的肚子，温柔地说，这对李家来说可是大喜事，有了2个儿子，家里老人都乐开了花。听她这么说，我不禁想起了4年前那个在医院病房里奄奄一息的小雅。谁能想到，当初那个被宣判只有3个月生命的姑娘，现在不仅活蹦乱跳，还即将成为3个孩子的妈妈。你知道吗，丽姐？小雅深情地说，我经常在想，如果当初我在深圳绝望地放弃了，或者没有遇到李医生，没有来到台湾，我的人生会是怎样？可能真的如那个庸医所说，活不过3个月吧。所以说，人啊，无论遇到多大的困难，都不能轻言放弃。我感慨道，因为你永远不知道转角处会有什么样的惊喜在等着你。小雅点点头，眼中闪烁着泪光。丽姐，谢谢你当初鼓励我来台湾。如果没有你的牵线搭桥，我不会有今天的幸福。傻孩子，这都是你自己的福气。我笑着说，你的坚强和乐观感动了上天，也打动了李医生的心。半年后，小雅顺利生下了一对健康的双胞胎男孩。看着自己的3个孩子，小雅和李医生的幸福简直溢于言表。人生啊，真是太奇妙了。有一次，小雅感慨地对我说，谁能想到，一场致命的疾病不仅没有带走我的生命，反而给了我全新的人生。最后，我想对所有正在经历困难的朋友们说，请相信奇迹。就像小雅一样，即使被判活不过3个月，只要你不放弃，生命也不会放弃你。